上海疫情持续升温，北京当局也祭出最严格的封城措施，引起市民强烈的不满。为了压制社会出现反弹声音，政府也采取科技维稳的手段，监管言论空间。原本专家学者提出的精准防疫建议销声匿迹。堂堂一个号称是中国最开放的经济首都，中央为了力守动态清零路线不能失败，不惜牺牲民众的生活及经济代价。今天的国际新闻评论要来谈谈中国式防疫的政治考量。今年四月初，上海疫情扩大，当时上海市府采取限时分区管控，防疫措施被外界戏称是鸳鸯锅。不过分区管控执行没几天，国务院副总理孙春兰南下巡视，坚持严格清零防疫不动摇的立场，上海原本试图建立精准共存的防疫模式宣告终结，再走回清零的防疫模式。然而上海因应封城的防疫准备不足，物流运输被迫中断下，民生物资缺乏，医疗资源不足问题浮现。两年前武汉开启这场疫情之乱，确诊重症化及死亡的案例，中国政府以封城的强硬手段确实在当时发挥有效防疫的作用。不过随着疫苗施打普及，而病毒变种虽然传播力变强，但是确诊案例也呈现轻症化无症状的迹象，持续采取严格的防疫政策对社会经济运行所带来的冲击并不符合比例。这解释了为何中国在今年三月从全面清零转为动态清零的缘故。不过中国政府的政策思维往往嘴巴说是科学发展观，但绝大部分还是政治优先。同样逻辑也适用在中国式的防疫政策。从执行面来看，北京当局拍板封城措施对维稳社会发展是可以带来立竿见影的效果，尤其疫情肆虐所引发的社会心理压力，由政府强制性的封锁下，一来能管控疫情资讯，另一方面也有利于防疫措施的重新调整，这符合中共摸着石头过河的统治惯性。此外，从国家发展的视角来看，清零的防疫模式正好对照西方国家所采取的共存措施，尤其是去年欧美国家疫情严重，凸显出中国式的防疫成效，也成了中共中央标榜制度优越性的重要示范。简单来说，对北京当局而言，放弃清零路线就等于否定过去的防疫成效，这在独裁专制政体是相当敏感的政治意识。而上海试图采取精准防疫，等于是踩到了北京中央的红线。今年二月，北京冬奥所采取的闭环式管理措施得到习近平的赞赏，更被视为不可质疑的防疫典范。这套模式正被适用在上海，管制手段从严到松，画地为牢，分为封控区、管控区及防范区。就算部分地区已微解封，但这仍是清零路线下的差异式分区控管。正确来说，目前中国式的防疫思维依旧是以政治优先的决策模式，而微调弹性仍必须遵循中央的政治判断。中国内部确实存在清零派与共存派的争论，上海疫情扩散让两派的路线之争浮出台面，而这也和中国政体红与专的氛围有关。不过中共中央已将上海疫情控制视为政治运动，红比专优先的套路下，中国式防疫从来就不是完全科学办事，而是涉及社会控制、政治维稳的问题。事实上，这也跟中共即将到来政治议程有关，尤其是二十大前必须落实社会全面清零。中国式的清零防疫路线指的是感染确诊清零，而非死亡重症清零。而北京当局看似有弹性的动态清零，其实是借由全面控管来以拖代变。外界质疑中国社会面对政府高压控管能承受的代价有多大，能撑的时间有多久。不过这都不是中共的主要顾虑，维持统治稳定才是主旋律。为了力保清零政策的政治正确，会持续采取更极端的社会控制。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